如果在太空引爆一颗核弹，会发生什么？你敢信吗？半个多世纪前的冷战时期，美国真的在太空引爆了一枚140万吨当量的核弹。这场打破常规的高空核试验，不仅暴露了太空核爆的隐秘危害，更深刻影响了人类后续的太空发展进程。欢迎来到宇宙之思，我是阿博。今天我将为您揭开这段尘封的往事，看看这场实验究竟给地球和太空带来了怎样的灾难性后果。时间回到1962年，冷战正酣，美苏两大阵营在地球上剑拔弩张，但他们的目光也投向了浩瀚的宇宙。当时，科学家们提出了一个大胆又危险的问题：如果核武器在太空中爆炸，会怎么样？地面核爆我们都知道，蘑菇云、冲击波、辐射尘，破坏力惊人。可太空呢？那里是真空，没有空气传播冲击波，是不是就安全了？为了摸清核爆在大气层外的真实表现，20世纪50年代末到60年代初，多个国家相继开展高空核试验，其中最具影响力的就是美国代号为海星1号 Starfish Prime 的高空核试验。时间回到1962年7月9日，一枚当量约140万吨的核弹头被火箭送上太平洋上空约400公里的高空。这个高度已经远远超出了地球大气层的稠密区域，几乎处于近真空状态。午夜时分，核弹引爆了，那一刻，太平洋上空亮起了一道刺眼的闪光，比太阳还要耀眼。接着，奇异的彩色光晕横贯天际，就像极光一样，但它却出现在了极光极少出现的区域。夏威夷的居民们甚至在1400公里外都目睹了这场惊心动魄的人造极光。但是却没人知道，这视觉奇观背后隐藏的却是巨大的危机。核爆释放出的大量高能粒子与地球磁场和高层大气发生了剧烈作用。首先是强大的电磁脉冲 EMP， 这种脉冲以光速向外扩散，覆盖了数千公里的范围。夏威夷的电力系统瞬间瘫痪，路灯熄灭，警报系统失灵，通讯设备也一度中断。但更可怕的还在后面。核爆向太空释放了海量的高能电子，这些电子被地球磁场捕获，竟然在地球周围形成了一个人造辐射带。它就像地球天然的范艾伦辐射带一样，但却是人类亲手制造的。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，多颗在轨卫星接连出现故障，甚至直接报废。要知道，在1962年，太空中的卫星数量屈指可数，大约只有20颗，而且大多是科研用途。即便如此，这场核爆的影响也清晰可见。当时在轨的约20颗卫星中，有1/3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损坏，包括世界上第一颗主动通信卫星 Telstar 1。它在核爆后不久就开始出现电子元器件的老化现象，并在几个月后彻底失效。这彻底颠覆了科学家们之前的认知，太空核爆绝不是转瞬即逝的能量闪光，它会向近地空间注入大量辐射与高能粒子，长期改变轨道空间的环境状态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朋友要问了，太空核爆和地面核爆到底有什么本质区别呢？地面核爆能量主要以冲击波的形式释放，摧毁建筑物，造成物理破坏。但在太空中，由于缺乏空气介质，冲击波几乎消失了。核爆的绝大部分能量会以 X 射线、伽马射线和高能粒子的形式向外急速传播。当地球磁层遇到这些带电粒子时，就像一个巨大的捕手，将它们束缚在地球周围，形成了前面提到的人造辐射带。而伽马射线与高层大气相互作用，通过康普顿效应剥离原子外层电子。这些高能电子在地球磁场中高速运动，就催生了那足以瘫痪电网的强大电磁脉冲。所以，太空核爆的主要风险不是物理冲击，而是无形的辐射侵害和电磁干扰。这就像一场看不见的战争，悄无声息地破坏着我们赖以生存的科技基础设施。你可能会觉得这都是几十年前的事儿了，现在太空技术这么发达，应该没问题了吧？恰恰相反，如果今天发生太空核爆，后果将是灾难性的，甚至远超1962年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现在的太空早已不是当年的空旷之地。
数千颗卫星环绕地球，它们支撑着全球导航、网络通信、气象监测、电视广播、金融交易，甚至我们的手机支付、外卖、点餐，都离不开这些太空中的眼睛和耳朵。一旦太空核爆发生，高能辐射会瞬间损毁大范围轨道区域的航天器电子元件。那些没有经过抗辐射设计的卫星，轻则寿命大幅缩短，重则直接报废。更可怕的是，核爆形成的人工辐射带会被地球磁场长期束缚，持续影响途经该轨道的卫星，造成连锁反应。这就像多米诺骨牌一样，一颗卫星受损，可能导致整个卫星网络瘫痪。到时候，全球导航系统失灵，网络中断，气象预报失效，金融交易停摆，我们的生活会瞬间倒退几十年，甚至更早。这还不是最坏的情况。如果大量卫星被毁，碎片会引发凯斯勒效应，产生更多的太空垃圾，让未来的太空探索变得异常艰难，甚至不可能。除了太空中的卫星，地面科技设施也会遭受重创。强大的电磁脉冲会干扰全球通讯网络、导航系统和部分电力基础设施。想象一下，一个国家甚至一个大洲的电网瞬间崩溃，所有电子设备失灵，交通信号灯不亮，医院设备停转，那将是怎样的混乱？正因为认识到太空核爆的极端风险，国际社会才在1967年签署了外层空间条约，明确禁止在地球轨道及其他天体表面部署和使用核武器。这是一项至关重要的国际共识，它为人类的太空活动划定了一条红线。即便有条约约束，近年来随着地缘政治局势变化，太空核威胁依旧悄然抬头。美国国家情报总监办公室2025年发布的年度威胁评估报告，首次正式提及部分国家存在太空核武器相关研发计划。这类武器虽不会产生火球与冲击波，却能凭借电磁脉冲瞬间瘫痪全球科技基础设施，无疑给全人类再次敲响了警钟。如今太空轨道愈发拥挤，航天科技的战略价值日益凸显。近地太空早已成为全球基础设施的核心组成部分，守护太空环境、杜绝太空核爆，早已不是单个国家的责任，而是全人类的共同使命。冷战时期的这场太空核试验，用切实的代价告诫人类，太空绝非核军备竞赛的赛场，而是人类共同的宝贵财富。太空核爆与地面核爆有着本质区别，它不追求及时的生命杀伤，却能摧毁人类百年积攒的科技成果，让现代文明一夜倒退。在这个数千颗卫星维系全球运转的时代，太空核爆的影响早已远超爆炸本身，它关乎每一个人的日常生活，更关乎人类文明的长远走向。人类探索宇宙、进军太空，是为了追寻更美好的未来，而非制造新的灾难。唯有敬畏宇宙规则，坚守太空红线，坚决抵制任何形式的太空核试验，才能让太空永远成为人类的希望之地，而非毁灭之源。看到这里的朋友，不妨在评论区留下守护太空4个字，让我们一起为人类的太空未来发声。宇宙很大，人类很小，但是探索星辰大海，我们从未停步。喜欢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